蝗虫每个人都吃过，但你们吃的对吗？的嘴为咀嚼式口器，分为唇肌。唇肌的下方是上唇，呈薄片状。将上唇剪掉，发现有一对发达的上颚。上颚的下方较为锋利，为切齿，用于切割食物；上部较为粗大，为揪齿，用于磨碎食物。这对呈片状的部位是下颚，两侧长有一对下颚须。这个中侧长有纤毛的部位就是它的舌头。口器的最下方是下唇，下唇长有一对下唇须。它的胸部分为前胸、中胸和后胸。这个像马鞍形状的部位是前胸背板，是坚硬的几丁质结构。来，我们看一下蝗虫的内部结构。它具有非常发达的消化系统，肠道有嗉囊，嗉囊就是临时存储食物的器官。咽后是胃，在前胃区域长有囊状的胃盲囊。胃的后方分别是回肠、结肠和直肠。这些丝状物是马食管。大脑在复眼之间，腹部中央长有神经索，心脏位于背部中央。白色的是气管囊和支气管。